说好拿下合同给我升副总，年薪500万，结果现在你调我去后勤。让我们恭喜双方达成一致，合作愉快。我叫许周，是云帆公司的项目总监。为公司拿下10亿合同当天，甲方大佬亲自握着总裁的手。这次我们选择贵公司，全都是因为许总监。林总，你可千万不能亏待许总监。顾总放心，许总监是我们公司的福星，集团已经决定让他升任副总，年薪500万。我以为我的辛苦付出终于有了回报，可转头，许周，职位变动通知下来了，你被调到了后勤部。林总，说好拿下合同给我升副总，年薪500万，结果现在你调我去后勤。许周，这是集团的决定，就这样，我只负责通知你。是集团的决定，还是你林总的个人决定？让你去哪儿你去哪儿，废什么话？没我，你们的星途项目做得成吗？姐夫放心，我肯定把星途这个大项目做好，不给你丢脸。这个项目是我带团队熬了3个月，改了17版方案才拿下来的。你居然把功劳塞给了你的小舅子！哎呀，王浩也是未来的骨干，机会要留给年轻人。你就退居2线，干点辅助性工作。林总，王浩是什么工作能力？您心里没数吗？您敢把10亿的项目交给他负责？许周，你说什么？今天我把话放在这儿，这个10亿的项目他接不住。够了！许周，别太看得起自己。这公司没你照样赚。许周，忍一时风平浪静，你老婆可在我妹公司当财务主管，别逼我做大家都不想看到的事。行，这个调岗建议我接受。徐总监您好，我是星途的李曼。后天下午3点召开项目启动会，请您准时参加。我已经退出项目组了，日后会有其他人跟你们对接。什么？我们之所以选择贵公司，完全是看在您的面子上。如果您要离开，合作的事情我们会重新考虑。星途是我熬了3个月才带出来的项目，就算要调走，报销总得要。张姐，这是我为星途项目垫付的70万费用的发票，麻烦你报销一下。林总已经批示过了，你现在调离业务岗，这些费用由你个人承担。你说什么？我也是按规定办事，你有什么疑惑可以去找林总。怎么，刚被调走就没规矩了？林茂，你明明说项目结束后给我报销，现在怎么出尔反尔？不仅把我踢出项目，连垫付的钱都不给我报销。项目都结束了，是你自己愿意垫的，关我什么事？许周，星途项目非你不可，你放心大胆的去干，所有开销公司全包。等合同签下来，你就是云帆的功臣。我这是教你，职场上别什么人都信。好，那以后云帆的事与我无关。你干什么去？此
辞职。威胁谁呀？姐夫，怎么办啊？项目的甲方顾总，顾总刚才打电话说要查我们的调岗记录，还说要见许州。什么？顾总亲自打的？完了！签约仪式上，顾总特意叮嘱要给许州升职，不然就取消合作，这下可怎么办？肯定是许州这孙子跟甲方告状，说咱们亏待他，这个白眼狼。家贼难防。当时我想着，顾总天高皇帝远，怎么也管不到咱们头上来。现在许州把这事儿给抖出去了，这可怎么办？许州的组织架构调整了吗？已经安排好了，林总。许州的电脑主机也已经搬走了。好，知道了，盯着许州去办调岗手续。怎么了，姐夫？你马上去把许州电脑里的项目资料都拷走，甲方要的是最终成绩。只要我们把资料背熟，项目就是我们拿下的。顾总不会真在意这种小事的。哎呀，姐夫，还是你高啊！好好干，要让姓许的知道，这公司终究是我林茂说的算。行政脚步够快的，他们以为搬走我的主机就可以彻底抹杀我为项目做的贡献。可他们不知道的是，所有核心数据都已经被我单独加密保存，从沟通记录到客户签字，再到林茂许诺给我奖金的录音，所有的一切我都有备份。许州，你就是星图项目的头号功臣，拿下签约，奖金翻倍。林茂，你以为我真的拿你没办法？可只要我动动手指，就能让你损失10亿订单。我的报销你一分不能少，而几百万的奖金，你也得给我吐出来。老公，今天你们公司林总的妹妹找我，干什么？她让我帮她做假账，否则就要开除我。原来林茂不只是要对付我，他还对我的家人下手，要对我赶尽杀绝。你答应了？当然没有，我才不干没良心的事儿。只是我担心，林茂真的会因此记恨你。不要紧，我有证据，林茂他奈何不了我。167封邮件，17版方案，客户签字确认单，这些全都是能置林茂于死地的证据。老公，这是我这几个月偷偷存的灵媒公司的流水记录。他做的那些假账，每一笔我都记下来了，希望能帮到你。谢谢你，晴晴。许州，你怎么回事？为什么云凡的对接人变成了一个叫王浩的人？顾总，这里面有些情况，明天下午我当面跟你解释清楚。浩哥，不好了，甲方要推迟启动会。你说什么？甲方说，当初签约主要是看中了许州的个人能力，现在突然换对接人，对咱公司的业务产生了怀疑。妈的，肯定是许州那小子不满人事调动，在背后搞黑状。走，找他去。许州人呢？许州下午请假了。什么理由？好像要去找甲方公司洽谈业务。哥，他
肯定去找甲方领导告状了。我就知道这王八蛋表面服软，背地里想把项目搅完。马上给我发全公司的通报批评，业务部许州拒不服从公司调长安排，消极怠劳，影响公司正常运营，予以记大过处分，扣除3个月奖金。是。许州，你想告状？我倒要看看，一个背了处分的人，甲方还认不认你？周哥，王浩知道你要去找甲方的事儿了，你别怕，我们都知道你受委屈了，到时候我们都给你作证。谢了，兄弟。徐州，你干嘛去？项目有始有终，星图是我谈下来的，我要跟进到底。这里面20万，你拿着。今天别上去见顾总。20万，林总，我的奖金可是800万，现在你拿20万就想堵我的嘴？徐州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你老婆在我妹那儿上班，你要是敢上去，明天我就告做假账，让她进局子。放心吧，林总，谁做假账，我老婆和你妹妹心里都有数，到时候看谁先进去。徐州，你非要跟我硬刚到底是吧？你给我等着，我会让你后悔的。李助理，我到了。徐总监，顾总等您很久了。姐夫，要是许州真跟顾总告状，项目黄了怎么办？不行就先给许州把职位升回来，哄着他先把顾总这一关过了，等项目落地再让他滚蛋。可顾总要是死心眼儿，就认他呢？怎么可能？顾总身价1000亿，能在意他一个乙方的小议员？顾总，这是我的方案改稿记录，17版，每一版都有时间。当初林茂承诺我升职加薪，可现在不仅让王浩顶替我的功劳，连项目也不许我跟进了。难怪王浩昨天给我报的进度跟实际对不上。小许，我说过我很欣赏你的能力，云帆那样的小庙容不下你这尊大佛，因此我还是那句话，如果你接受我的邀请，加入星图集团，我保证你当上副总，年薪是云帆的3倍。顾总，感谢您抬爱，事情要有始有终。无论如何，云帆出尔反尔苛待员工这件事，必须有个说法。好，我尊重你的决定。明天的项目启动会，我替你讨回公道，该你得的奖金，我1分不少帮你讨回来。姐夫，搞定了！我把许州电脑里那些没加密的旧方案拼了拼，改了个名字，保证没人看得出来。3线城市那一部分核心数据呢？我就写了个待补充，反正启动会上随便糊弄一下就行了。行，启动会上给我咬死了！这项目都是你做的。放心吧，姐夫，明天的启动会保证让顾总挑不出错。这次10亿的项目是我带着王浩熬了3个月，跑遍了全国才拿下来的。林总，作为甲方代表，我有一个疑问。顾总，您说，关于3线城市调研数据，你们是怎么想的？方案又是如何设计的？这个，顾总，这一块我们项目部还在做调研，一有结果会立刻发给你。是吗？这就是你们熬了3个月的成果。贵公司用这种态度应付项目，还想让我签下10亿订单？顾总，这个项目的关键数据我有。许州，他怎么这个时候来了？许州，你可算来了，就等你了。多谢顾总抬爱。许州，这个时候你上来干嘛？想拆台？林总，这个3线城市调研数据跑了12个城市，花了28天，采访了3000多名用户才做出来的37页报告。如果没有我，你们拿什么跟甲方汇报？林总，我们星图选择合作伙伴，首先看的是诚信。你抢自己员工的功劳，欺骗客户，还克扣员工工资，这种行为我们完全无法接受。各位股东，鉴于我们的合作云帆存在严重的合同欺诈、数据造假行为，我提议终止与云帆的全部合作。哎，顾总，别！现在请大家举手表决，同意终止合作的请举手。本次项目启动会应到股东10人，10到10人，赞成终止合作的8人，人数过半。星图与云帆的10亿项目合同现在终止。保安，
现在请林总和他的狗腿子出去。别，顾总，再给我们一次机会啊！徐总，请。下面有请星图集团董事长顾总先生为我们宣布重大的人事任命。今天，星图新能源营销中心迎来了新鲜血液，许周先生全权负责48亿下沉市场项目。白眼狼，我让他3年的转头咬我一口，忘恩负义的东西！姐夫，刚收到星图的终止合作函，预付金全部被追回了。林总，工资怎么还不发？我房贷都要逾期了。就是，工资现在都不发，我们可怎么活呀？林总，要不去找找许周，毕竟同事一场，说不定能拉一把。你吃里扒外，许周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？云帆离了许周照样能活，我迟早让他跪着求我滚，都给我滚！王浩，你过来。既然他不仁，就别怪我不义。我联系上飞驰的人了，我要和他们合作，一起搞垮星图。徐总，您要的人已经谈妥了，都是云帆被克扣过奖金的核心骨干，愿意过来。云帆那边什么动静？林茂去了飞驰新能源。知道了，明天开始重组项目团队。赵总，这份方案您看看，许州的思路、数据模型、渠道布局全在我脑子里。星图那48亿项目，我能至少帮您抢一半。林茂，云帆现在的情况我是知道的，怕是你现在自己都自顾不暇了吧？赵总，这个方案是星图项目最核心的数据方案，如果您在他们之前抢先把这个方案抛出去，就肯定能把星图踩在脚下。好。有股子狠劲儿，不过签了这个对赌协议，3个月内抢不到15%份额，要赔付我们2000万。电脑抵工资，林茂不发钱，我们自己拿。放下！谁让你们动的？这是公司财产，公司。3个月没交社保了，我媳妇儿等着钱生孩子。现在走，1分钱没有。云帆马上和飞驰新能源合作48亿的项目，星图他算个屁！3个月，不，1个月，我让许柔跪着回来求我。今天走的，到时候全他妈后悔去吧。张工，渠道模型你熟，下沉市场的3级分销网络。给我跑通数据。徐总，我在云帆就跟您干过，您放心。李姐，用户画像这块，你之前被克扣的那笔奖金，星图补3倍。徐总，老陈，供应链清单明天能出。徐总，您走了之后，林茂那套玩法根本玩不转，我早想来了。各位。星图不养闲人，也不亏待自己。48亿项目，我势在必得。我许州吃肉，你们碗里的只多不少。徐总，林茂签了飞驰的对赌协议。知道了。顾总，明天就是飞驰的新品发布会了。我知道，这就是明抢。顾总，
您信我吗？废话，那您就瞧好吧。这是3个月前我故意留在旧版本里的3个数据陷阱。林茂以为他偷的是宝，其实是雷。我们的下沉市场方案经过3000人次用户调研，覆盖12个重点城市。姐夫，这方案一发布，星途那边，徐州他现在跪下来求我，我都……且慢。你是？星途集团营销中心总裁许州，也是这份方案的原作者。保安，把他赶出去！3个月前，有人偷了我的方案卖给贵司，可惜他偷的是个陷阱。什么？15个亿！你竟然拿个垃圾方案骗我！林茂，你他妈想让我亏15亿！不是我。各位，星途提前测算的风险报告已经同步发给在座各位。按飞驰这套方案投产，单渠道铺设成本超支32%，用户转化率不足40%。我话放在这儿，谁用这套方案，谁血本无归。取消合作，我们要求终止一项。对，全部撤资飞驰的方案有问题。徐州，不，徐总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回来主持大局吧。是啊，徐州，我们重新聘您当总经理，救救云帆吧。小许，这些都是被林茂坑过的同事，我都带过来了，我们都愿意跟着你干。徐州，你要是留星途，年薪1000万，我顾总说话算话。你要是回云帆，2家还是合作伙伴，星途帮你们渡过难关。我回来，但有一条，林茂的人一个都不能留在云帆。徐总，都办妥了，37个人全打发走了。老周，你说我做的对吗？徐总，您回来是云帆的福气，那些蛀虫……喂，徐总，不好了，咱们所有账户被冻结了。什么？为什么？老周，明天开始，你带着兄弟们挨个拜访客户。林茂散布了什么，我们就偿清什么。林茂以云帆前法人身份起诉您窃取商业机密，律师团队今晚就到位。星途无条件信任许州，提前支付20%项目预款。这声明我让人发全网。顾总，您不怕我连累星途吗？许州啊许州，我顾总在商场上摸爬滚打30年，什么风浪没见过。林茂那种货色我见得多了，你记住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谣言就是个屁。顾总，谢谢。老公，回去休息休息吧，你都3天没合眼了。没事儿，刚接手公司，我得赶紧把这些资料处理完才行。这是我从林茂的保险箱里发现的，我感觉这里面肯定有秘密。2019年3月，项目回扣12万；2020年8月，虚报差旅47万。他挪用这么多？晴晴，你说林茂现在最想要什么？什么？他现在一定很想把这个东西销毁。徐总，那林茂真会来？
他一定会来。你守前门，我守后窗，记住，让他进去再关门。林茂，你也有今天！就这么让他跑了？太便宜他了。跑了？徐总，我对不住你，我。没事儿，他拿的是假的。林茂任职云帆期间，累计侵占公司资产1200余万。徐总，我们之前看了新闻，以为你……徐总，我老糊涂了，听风就是雨。这单生意我让利5%不10%，算我给您赔罪。我也让利，赶紧把之前的订单重新签回来。云帆的账算清了，但有些人欠的债还没还完。千县万镇计划覆盖2800个县域，4.2万个乡镇，首年补贴力度行业最高。林茂的方案是我偷的，星途的高管都是废物。我不会。许总，退钱！许总，你什么意思？假的。切断电源。徐总，证据确凿，您就别切断电源。这段视频恶意剪辑，我有完整原始录音。徐总，查到了 ，IP 地址是内部网络，设备名张成副总的私人笔记本。好得很。你早就知道？我猜到有人搞鬼，没想到是他。顾总，张成在星途15年，您出卖公司的人不能留。通知董事会，1小时后紧急会议，议题是人事调动通知。喂，飞驰吗？我是张成，对，星途的，我带了3个人，都是核心技术团队。赶我走，你们等着。15年，我养了张成15年，他就这么回报我，把我核心技术团队的骨干带走了3个。还有他带走的不是技术骨干，是3个定时炸弹。这3个人3个月前就开始向飞驰泄露数据了。飞驰以为捡了宝，其实他们拿到的核心技术是我3个月前淘汰的版本。真正的新方案在我这里。星途的固态电池技术核心在于这个温控模块，我们拿到手3个月内就能量产。等等，这个循环寿命的参数，你和许州上次发布会的不一样。张总，我们跟的时候，它就是这套数据啊。被耍了，这是旧版本。你早就计划好了，从张成第1次接触飞驰开始，我没那么神，我只是在每个关键位置多放了一颗棋子。张成带走的旧技术有一个致命缺陷，低温环境下电池容量衰减率超过50%。这个缺陷，飞驰要是敢量产，冬天一到，就是他们的死期。但是现在我等不了冬天了。喂，老周吗？
明天开始放出风声，就说星图的新技术能让固态电池在零下20度正常运行。顾总，您说飞驰听到这个消息会怎么做？许州啊，许州，你是要逼他们自己跳坑啊？今天，星图集团与云帆科技正式成立合资公司，我许州出任 CEO。许总，传闻您曾被前东家起诉商业机密，现在与星图合作，是否意味着……我这个人只看未来，不看过去。千县万镇计划覆盖2800个县域，4.2万个乡镇，补贴力度行业最高，覆盖范围行业最广。我们的目标，3个月内让飞驰新能源在下沉市场彻底出局。出局？好啊，我们都被人骑在脖子上拉屎了，张成，你还有什么要说？我继续增加覆盖范围。增加范围？人家覆盖范围比我们广了30%，补贴也高15%，你们技术部是干什么吃的？我们可以跟进补贴。跟进？你拿什么跟进？股价已经跌20%了。张成，我给你最后一个机会，3天内拿出能打的方案，否则滚！慢着！许总，不，许 CEO， 这么重要的日子，怎么不请我这个钱老板？根据这份授权书，云帆公司的真正股东是林茂先生，许州先生只是他的代理人。滚！顾总，别急呀，法律程序走完了，您再改人不迟。许州，你以为赢了？这公司、这项目、这100亿蛋糕，从头到尾都是我的。林茂，你确定？你当初注册公司时用的是挪用的公款，而且你早就把自己的股份偷偷转移给了林梅。林梅已经签署了股份转让协议，自愿将所有股份给我，作为对云帆公司的赔偿。不可能！不可能！不可能！这不可能！林梅怎么会？林总，哦不，前林总，您当初用公款注册公司时，想过有今天吗？许州，你伪造的，这是伪造的！你说话，这他妈是不是伪造的？林先生，从法律程序上，这份文件有效。不可能，林梅怎么会签股份转让协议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我不信，林梅，林梅，你接电话，你说话啊！你到底有没有签股份转让协议？哥，我签了。徐州说的对，我们欠云帆，该还了。是不是你威胁他？他自愿的。作为交换，检察院考虑对他挪用公款的事，酌情不起诉。林茂，你害的人不止我一个。松开我，徐州！你等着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！徐州，今天这一仗漂亮。顾总，您说他还会回来吗？他一个光杆司令，拿什么回来？徐总，我是华企王建国，100亿级新能源项目，有兴趣聊聊吗？王总，您说个时间。明天我派车接你。华企？对，说是100亿项目，明天我去会会。好小子，我顾总没看错人。徐州，我看华企这个100亿项目不简单，水深得很，要小心。顾总，放心，我心里有数。水深证明鱼多。顾总，云帆的账算清了，星图的账我会让它更漂亮。希望一切都顺利。徐总，出事了！他们联合了林茂留下的10几个老经销商，集体抵制我们的产品，还造谣说
说我们的电池有爆炸隐患。多地门店被迫停业，首批订单被大量取消了。终于还是来了。老周，召集紧急会议，10分钟。情况大家都知道了，飞驰联合林茂旧部造谣抵制，多地门店停业，兵分3路。老周，你带队挨个拜访经销商，安抚、承诺、让利，什么都行，一定要先稳住基本盘。明白。顾总，您负责对接媒体，澄清谣言。电池检测报告、第三方认证全部发出去。我这就联系媒体。华气我亲自去。徐总，这时候您走。明天，华气的100亿项目是我们翻身的唯一机会。飞驰想困死我，我偏要在他们最得意的时候捅穿他们的底牌。会议室。飞驰，他们也来了。哟，这不是徐总吗？怎么，门店被砸的滋味不好受吧？两位，竞标会明天开始，请回各自酒店休息。徐州，100亿项目，你1分都别想拿到。华气的水深，但你有星途的技术，有云帆的人心，稳住，我们等你的好消息。我许州偏要往水深的地方走。我们的固态电池技术循环寿命突破8000次，能量密度达到450W 港基，更实现了10分钟补能80%的行业最快速度。10分钟80%，这要是真的，咱们的车直接解决用户最大的续航焦虑，销量绝对爆了。10分钟补能80%，规方案的10分钟80%是在多少摄氏度环境下测的？是电池从0%到80%，还是从10%到80%？峰值功率能维持多久？这属于测试标准细节。我听你说，是25度恒温实验室，电池从10%到80%，而且封顶600千瓦的功率只能维持30秒。你们宣传的10分钟补能80%，是把前30秒的峰值功率平均到整个充电过程算出来的虚假数据。实际充电曲线是断崖式下跌，30秒后功率直接掉到200千瓦。5分钟后只剩120千瓦，真实工况下，从10%充到80%需要45分钟以上。如果是在零下10度的北方冬天，充电功率会直接跌到标称值的25%以下，充满电需要3个小时。你胡说！我们有第三方认证。这是星途云帆联合实验室的追真实充电测试报告，同样的电池配方，同样的充电设备，我们测了完整的充电曲线。10分钟仅补能21%，47分钟才达到80%。而且我查过，你们这项技术是从国外买的淘汰专利，原专利方1年前就因无法解决快充功率断崖式下落和低温充电失效问题，彻底终止了该路线的研发。飞驰，你们还有什么要说的？留下的2000万隐性债务到期了，银行催债，说要是今天还不上，就要拍卖云帆资产。还有，咱们为了补这个漏洞，挪用了部分生产线，产品交付延期，商家要求赔付违约金，资金链都断了。
林茂，你死了都要拉我垫背。徐总，董事长请您进去详谈。徐州，星图董事会拒绝动用储备金。知道了，顾总您别为难了。我的房子、车子、存款全在这里，抵押给银行，先补工资。徐总，那是您全部家当。员工等着工资交房租、还房贷、给孩子买奶粉，我许州不能让他们等。我承诺，绝不拖期1分钱工资。下个月、下下个月，直到云帆活过来。徐总，我降薪30%，我跟您干。我也降，我降50%。徐总，我1分钱不要，管饭就行。好，好。徐总，这是建材商王总，他说林茂当年坑了他500万货款，一直没还。徐总，久仰，我这个人喜欢开门见山。3000万，白送。另外，我旗下所有建材云帆项目免费供应。王总，说条件吧。我侄子李明，让他当副总，分管采购部。徐总，以后多多关照。王总，您这3000万买的不只是副总吧？徐总说笑了，年轻人历练历练。徐总，这李明，我看他眼神飘，不像善茬。我知道，王总这3000万，不仅是买我许州的人情，可能也是安插了一个眼线。老周，查李明的一切，他见过谁，打过什么电话，买过什么股票，还有王总那500万货款的原始合同找出来。好的，徐总，我这就去。王总也许不是来雪中送炭的，而是别有用心。从今天起，采购部我说了算。老王、小李、张姐，你们几个去仓库报道。李总，我们在采购部干了5年。徐总让我管采购部，我说让你们去哪儿你就去哪儿，那么多废话干嘛？怎么不服？哈哈哈哈哈！赶紧滚，别碍眼。徐总，查到了，李明是张成的表弟，王总那个建材商3年前就跟张成有往来。张成，老周，你说飞驰现在最缺什么？缺技术、资金，缺一个能让他们翻身的机会。李明不是想要吗？我给他。徐总，就这么让他偷了？放心，他偷走的是我3天前做的假方案，真的在这里。
徐总，您这是……我这一招是引蛇出洞，明天最终正标会现场，我们就等着看好戏吧。我们的万镇计划覆盖3000个县域，补贴力度行业最高。许州，你泄露商业机密！怎么回事？两家方案为什么一样？我要求取消云帆竞标资格，这是剽窃，是商业欺诈。王总，这话可不能乱说。徐总，您说呢？王总，您说方案一样，那您看看这一页的数据是不是眼熟？这是李明先生3天前凌晨2点从我办公室复制的最终方案，可惜他偷走的是我故意放的假方案。真正的方案在这里。而且，我查到了飞驰固态电池的真实测试报告。所谓全球领先，不过是国外淘汰的残废品。取消飞驰竞标资格。徐州，你算计我！王总，3000万投资换你侄子一个副总位置，值吗？如果再加上你和张成、飞驰 CEO 的合谋记录，你们3个分工明确，你出钱，张成出技术，飞驰出渠道，目标搞垮云帆，瓜分110项目。你想怎样？我要辞退李明。徐总，王总撤资，还把我们告了，索赔5000万。生产线那边资金链彻底断了，赢了正标，输了粮草。星途那边，顾总怎么说？星途董事会拒绝动用储备金，有人提出终止与云帆的合作。我们和云帆现在是一个整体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上一次华旗预付款没及时到账，我们没帮上忙。这一次，我决定拿出1.5亿储备金，先补上云帆的资金缺口。万万不可！云帆资金链断裂，王总撤资索赔5000万，生产线全面停滞，这就是个无底洞。顾总，我们星途不能跟着陪葬。就是，储备金是星途的救命钱，是留着应对行业寒冬的。填了云帆的窟窿，万一我们自己出了事儿，谁来负责？顾总，我们不是不念旧情，许州确实有能力，但云帆现在的烂摊子不是1.5亿就能解决的。星途几千号员工要吃饭，我们不能拿所有人的前途赌。够了！你们说云帆是窟窿，那我告诉你们，云帆是星途未来10年的核心。没有许州的下沉市场方案，没有云帆的渠道资源，我们拿什么和华企谈100亿项目？我们现在放弃云帆，就是放弃许州，放弃整个下沉市场。可储备金是星途的底线，储备金本来就是用来应对危机的，现在就是星途最关键的时刻。我顾总今天把话放在这儿，我用我个人持有的星途30%股份做担保，如果云帆项目失败，这1.5亿的损失，我顾总一个人承担，和星途无关，和在座各位无关。啊！顾总都说到这份上了，我们还能说什么？那就按您说的办，但必须设专门的监管账户，每一笔钱的去向都要透明。徐州，钱明天就到账。顾总，各位董事，我许州这辈子绝不会负你，也绝不会负星途。3个月，给我3个月时间，我不仅会还上这1.5亿，
还会让星图的市值翻1倍。我信。徐总，林茂当年坑了我300万货款，您帮我讨回来了。这800万我投云帆，我投500万。林茂那孙子欠我的债，您替我出的气。我投1000万。徐总，您一句话，我们跟您干。对。各位，怎么？徐总，您不知道，林茂当年坑了我们10几个人，总计2个多亿。您帮我们出了这口气，我们相信你的能力，是报恩，也是投资。徐总，星图的储备金加上这些，我们不仅活过来了，还更有底气了。老周，准备反击。王总，您和张成、飞驰 CEO 的聊天记录，我这里有完整的。搞垮云帆，瓜分100亿，让许州跪着求我。许州，你想怎样？继续纠缠。这些证据，你知道这些会出现在哪里？商业诈骗、职务侵占、行贿，这些加在一起的后果，您比我清楚。徐总，徐总，我错了，我追加投资5000万，我8000万。徐总，您高抬贵手，我给您当牛做马。王总，不需要。还有李明，是您侄子，也是张成表弟，这层关系藏得深啊。飞驰电池，虚假宣传，虚假宣传。徐总，飞驰股价崩了，那孙子被董事会骂得狗血淋头。老周，网上的舆论，放心，都是咱们的人。什么？徐总，您别装了，这不都是您安排的？我没有。许州，他们说，许州，你老婆在我手里，所有对飞驰不利的证据，今天晚上城西废弃工厂送来，记住一个人来，不然。徐总，报警，我带队。不，他们目标是我。老周，帮我个忙。今天晚上，徐总，您放心，我一定不能让苏晴有事。徐总果然守信，一个人。证据呢？放了苏晴，我给你。徐州，你当我傻？扔上来！你耍我！张总，哦不，张副总，你猜真 U 盘在哪？张成，跑不了了。好得很，徐州，你赢了，我完了，你也别想好过。兄弟们，抓住他，别让他跑了。黑石，原来林茂背后还有人。黑石，杰森。老周，查这个 IP， 还有准备一下会这个送上门的朋友。徐总，100亿，
收购合资公司，您个人10%股份，还让你当全球副总裁。您知道这意味着什么？您将成为全球最年轻的新能源巨头。杰森先生，新能源市场，我不会拱手让给别人。徐总，您知道黑石的规矩，我们想要的东西，从来没有得不到的。那就试试。我许州只站着死，不跪着生。徐总，华气要求重新谈判，项目报价压30%。你是？周婷，华气新任项目负责人，也是老周的女儿。老周找你找了20年。徐总，现在是工作时间，报价的事。婷儿，啊，周先生，现在是工作时间。周婷，你爸找了你20年，你徐总，报价的事3天后答复，否则华气会终止一切合作。徐总，周婷其实是黑石派到华气的卧底，目标是教皇100亿项目。许州说你要见我。这是你妈走那年，在厂门口拍的。20年了，周师傅好记性。小婷，我是爸呀，当年送你出去是爸爸的错，但是真的是没办法。后来攒够钱，我想接你，院长说你被领去美国了，我再找不着了。我的学费，匿名资助人是你吧？是，你成绩好，不能耽误。技术授权费从每年2亿改一次性买断。杰森先生，您这是把星途当提款机还是当傻子？周，你忘了你是谁的人？那您看看这个，双面下注，左手胡资，右手做空。杰森先生，你之前那套在这儿不好使。这是诬陷！周婷，你父亲那个老……杰森先生，97年你在底特律做空华气供应链吧？当时害得3000工人下了岗。你以为赢了？周婷他……你是说这个？忘了告诉你，周公把条款同步给了华气，现在是3方互资。回去告诉你们董事会，不管想敲哪个市场的门，都得学会规矩的敲。徐总，刚刚门外有个人让我给你。愣着干嘛？仪式要开始了。星途云帆坑害消费者，是冲着我们来的。我买的云帆 SUV 电池自燃。请让我看看你的购车凭证。什么？还有第3方检测报告、保险公司理赔记录。哪位拿得出来？我当场赔。是他。17家媒体发了通稿，
标的都是110项目蒙阴影。闹事者口供都一致，有人给钱让来的，但不知道雇主是谁。公关部，明早8点前，我要看到所有媒体的澄清版面。经销商那边，华北区要求暂缓发货，华东区要解约，还有林梅不见了。查到了，闹事者的钱来自境外账户，开户人林梅。我看中你对许州的了解，这5000万是定金，当我的战略顾问。只要3个月让星途云帆下沉市场缩水1半，尾款再给5000万，钱不是问题。赵总爽快，不出3个月，我一定让他团队分崩离析。你走吧，别再回来了。这款天能瑞驰是我们耗时半年自主研发的下沉旗舰，价格比同级别低20%，3个月拿下第一。干得漂亮！等大卖再给你包大红包。太过分了！这3个白眼狼是徐总一手提拔的，居然带着客户名单和技术跳槽。他们带走的只是3个月前的旧版本，核心算法我每周迭代一次，他们手里的连皮毛都算不上。这3个月，他们全程参与新算法研发，从今天起就是新的技术核心，3天后交出最终升级方案。感谢各位支持，瑞驰大卖，大家利润至少翻1倍。竞业协议，他许州以为凭几张纸就能拦住我？只要能搞垮许州，天能承担所有责任。许州不会打无准备的仗。他发这封邮件，不是警告，是试探，看我们会不会上钩。林总，你被许州吓破胆了！你们根据资料，2周内给我做出产品，外观配置一模一样，价格比他低20%。天能自主研发，性能卓越，价格比某些品牌低20%。这是我们自主研发的成果。天能的价格低20%，我们的销量，口碑比价格贵，性能比配置值钱。续航里程只有1半，虚假宣传，这是证据。快，核查数据。伪造的手法和之前3名骨干的操作习惯完全一致，代码注释风格、变量命名规律，甚至这个拼写错误。服务器被入侵，原始数据部分
徐总，被删的数据恢复不了。如果天能拿着这个发难，好，删得好。3个月前，我就给服务器换了个心脏。他们偷走的是这个。天能优化版续航提升40%，技术全面超越。什么？1/3？实际续航只有宣传的1/3？数据是林顾问给的。林马！高坤，3天时间，公司市值蒸发100多亿，经销商集体倒戈，供应商全面断货。你还有什么话说？当初我就劝过你，不要和那种人合作，你偏不听。现在好了，整个公司都被你拖下水了。我提议立刻罢免赵坤的副总经理职务，追究他给公司造成的全部损失。不是我的错，是林茂骗了我，他拿了我5000万的顾问费，给我的全是假数据，卷了钱就跑了，我现在连他人都找不到。不管是谁的错，责任都在你。保安，把赵总请出去。大家都在楼下庆祝呢，你怎么一个人跑上来了？天能虽然垮了，但我总觉得事情还没结束。别给自己太大压力，不管发生什么，我都会陪着你。杰森注资林茂的茂能科技50亿，专门针对我们的100亿项目。今天一早，17家上游供应商集体打来电话，要求提前结清全部货款，否则明天就断供。账上的流动资金还能撑多久？扣完这个月的工资和社保，最多2周。徐总，久仰。20亿，无抵押，无对赌，分3笔到账。今天先打5亿。条件是什么？唯一的条件，我要亲眼看着你把那帮想抢我们市场的外国人打回老家。你怎么知道我今天正好需要这20亿？这是我哥，15年前他开的公司，就是被杰森做局吞了，最后从顶楼跳了下去。我盯着杰森15年了，这笔钱我早就准备好了。钱到位了，徐总，接下来怎么办？第一，预付供应商货款，锁死3个月产能。第二，重启被银行叫停的贷款项目。
第3。茂能科技专注下沉市场，同样品质，1半价格。许州能做到的，我都能做到，更好，更便宜。徐总，这不可能！核心技术参数和我们内部资料完全一致，连小数点后3位都没差。内鬼就在公司高层，能接触到这份资料的不超过5个人。给我查！徐总，所有出入记录正常，监控没有死角。徐总，3个月前档案室搬迁，负责的后勤临时工身份证是假的。放大。是王浩。中国2级收支会计反商混通远贸核诈领事件疑案交付在银货查该告黄。不管怎么样，林茂的阴谋是不会得逞的。星图能做到的，我不仅一样能做到，还能做得更便宜。今天起，下沉市场姓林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3个月前。我在最终版植入技术陷阱，高温环境，电池鼓包起火。按这套参数生产，就是造炸弹。解释，给我们一个解释！林总，样车40度测试，电池鼓包。续航只有40%。终止合作，海外账户冻结，违约金10亿。杰森，我们签了协议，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。1元，仅1元手续费，车就能开回家，36个月零利息，买不了吃亏，买不了上当。王总，这种模式可持续吗？当然，新模式，新未来。徐总，我们也得跟进零首付。不然，跟不了。消费者签的是购车合同，但打包毛卖给金融公司的是信用贷款。36期，年化利率18%，逾期就收车了。这不是买车，是坑人。怎么要还这么多？逾期第3天，今天收车。
钱，给我钱！他们都来找我要钱了。钱？什么钱？我没钱。我警告你，这个什么零元购是你搞出来的，你要自己收拾烂摊子。你他妈，我为你！姐夫，我去找许州了，你的罪证我全给他了。徐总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零首付骗局是林茂一手策划的，他让我当傀儡董事长，所有的脏事都让我干。还有转移资产、抹黑你、买通水军造谣，所有的证据都在这里面了。追债的人天天堵我家，我老婆孩子都不敢回家。林茂卷走了所有的钱，把我扔在这里当替罪羊。徐总，我一时糊涂才跟着他干了坏事，求您原谅我，给我指一条明路吧。你现在知道错了，当初你跟着林茂坑徐总、坑消费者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今天？我可以给你一个赎罪的机会，下午的新能源行业大会你出席。当着所有同行的面，把你和林茂做的所有事情一字一句的说出来，当众向所有被坑害的消费者和经销商道歉。过去1个月，茂能科技的零首付骗局坑害了上万名消费者，也给整个新能源行业抹了黑。为了维护行业秩序，保护消费者权益，经过所有参会企业一致通过，我们做出如下决定：将林茂、王浩列入新能源行业终身黑名单。希望今天的决定能给所有人敲响警钟。做企业和做人一样，诚信是底线。任何为了利益不择手段坑害消费者的人，最终都会被行业和市场抛弃。3年前我第一次来这里，还是一片长满荒草的空地。那时候谁能想到，我们真的能把100亿项目落地？是啊，我们走了太多弯路，但3年后的今天，这里会建成全球最大的下沉市场新能源汽车生产基地。爸，固态电池的最终测试结果出来了，能量密度比之前提升了40%，低温性能也解决了。跟你爸还说这些专业词儿，说人话。就是跑得更远，冲得更快。我们的技术现在真的全球第一了。徐总，刚收到的同城加急快递，没有寄件人信息，也没有备注，只写了您的名字和电话。谁会给你寄匿名快递？不知道，先回去再说。许州，好久不见，你以为打败了林茂和布莱克就赢了吗？太天真了，林茂只是一颗棋子，布莱克也不过是个弃子，真正的对手还在后面。他们的目标是整个新能源产业。我手里有他们最新的全球收割计划，比之前的屠龙计划狠10倍。我想和你做笔交易。3天后，城郊废弃化工厂，我在那里等你。
我还以为你不敢来，国外资本早就盯上了你的固态电池技术，这是他们最后的机会。3个月内，他们会联合3家国际车企，投入200亿资金，在国内市场推出比你的车型便宜50%的入门级电动车，用价格战拖垮你，抢占下沉市场。这是第2步，他们开出了5倍薪资，还承诺给每个人1套1线城市的房子，要挖走你所有的核心技术人员。没有了团队，你的固态电池就是一堆废纸。他们要的不是市场，是彻底摧毁你。快走！杰森·史密斯决策失误，导致公司遭遇重大挫败，经董事会一致表决，立即解除其职务，即刻生效。任命布莱克为新任总裁。300亿。我们将向中国市场注资300亿，打造全球最具性价比的新能源汽车。1年内，让星途云帆破产。布莱克先生，所有挖角名单已经整理好了，都是星途云帆的核心技术人员。按最高标准开价，钱不是问题。昨天晚上又走了3个，加上之前的固态炼池组，一共走了2个核心工程师和7个助理工程师。我知道大家现在很慌，也知道外面有人开出了3倍的薪资挖你们，换作是我也会心动。从今天起，公司设立10亿技术创新基金，任何有重大技术突破的团队和个人都能获得100万到1000万级别的中奖，同时，所有核心研发人员都能获得公司的原始股份，成为公司的股东。小恩小惠，以为这样就能留住人，太天真了。把薪资提高到5倍，每个跳槽过来的高管额外送1套市中心的房子，我就不信有人能拒绝这样的条件。现在每吨锂矿已经涨到60万，比上个月翻了3倍。按这个成本算，我们每卖1辆下沉市场车型就要净亏2万。涨价，立刻全线涨价5%，先活下来再说。经销商那边我去谈。再撑1个月，光生产亏损就要吃掉12亿。不用慌，我和国内3家小型矿场签了5年的锁价协议，足够我们用到明年年底。10倍收购价，你们和星炉的违约金我们全额承担，只要你今天签字终止协议。这笔钱立刻到账。完了，全完了！这已经是打给3家矿场的第27个电话，全部关机。布莱克这是要把我们往死里逼啊！急什么？我跟徐总这么久，什么时候见他打过无准备的仗？你肯定还有后手吧？没有原材料，我看他拿什么造车？星途云帆撑不过3个月。布莱克先生，徐州收购了3个废弃锂矿，重新勘探后发现储量比之前预估的高10倍，足够他们用20年。徐总，太不可思议了！这3个矿的锂储量足足有120万吨，比原来的报告高10倍，完全够我们用到下一代电池技术普及。电池回收的提取率怎么样？周总监的技术太牛了，回收率比行业平均高30%，
算下来，提取成本比进口矿石还低20%。这明明是我曾经废弃卖掉的废矿，竟然现在成了徐州的王牌。准备量产方案。一模一样。核心技术有缺陷，推迟量产。内部调查，所有人配合。邮件发送时间23点17分，发送人李强。跟我来。徐总，我妈尿毒症。透析等着换肾，布莱克给了我500万，安排了最好的医院。徐总，我对不起您，我一时糊涂。你母亲的医药费我来出，但是你必须帮我做一件事。1000公里续航，10分钟充电，全球最先进。布莱克先生，这项技术存在严重安全隐患。保安，赶他出去！布莱克先生，可以解释一下吗？布莱克先生，已经通过17个分散账户吸充15%，没有触发举牌线。继续买，拿到30%控股权之前，不要停。有人在恶意收购，半个月偷偷吃了15%的筹码，藏得太深了。立刻启动反收购预案，定向增发新股。顾总、张磊，老股东按比例优先认购。我这边调动5亿资金，没问题。算我一个。有人想趁火打劫吞我们的公司，门儿都没有。他手里现在已经有25%了。还有5天就是年度股东大会，布莱克肯定会会上发难，逼你下台。徐州管理不善，导致公司股价异常变动，给全体股东造成巨额损失。我提议罢免许州 CEO 职务，立刻进行董事会改选。我反对！没有许州，就没有今天的星途云帆。
我代表星途集团持有的22%股份，全力支持许州。我代表个人持有的8%股份，同样支持许州。我持有星途云帆10.2%的原始股份。全部支持许州留任。林茂，你疯了！你忘了是谁把你从阴沟里拉出来的？是谁给你钱东山再起的？布莱克的罪状，我今天一一列清。骗走我的茂能科技，卷走我全部资产，拿我当棋子，冲锋陷阵，一出事就立刻撇清关系，扔我当替罪羊。我和许州的恩怨，是我们自己的内部事，轮不到一个外国人在我们的地盘上撒野。你们会后悔的。别误会，我帮你不是良心发泄。布莱克毁了我的茂能科技，卷走了我所有资产，我要他付出代价。不过，我们之间的账还没算完。这里面是国外资本未来5年在国内市场的全部布局计划。换你公司副总裁的位置，加100亿项目10%的分红。还有什么条件？帮我搞垮国外资本，也是帮你自己守住公司。哼，这笔买卖你不亏。不好了，布莱克联合3家国际车企，所有车型全线降价50%，已经在全国同步官宣了。我们之间有过竞争，为了市场，为了订单，我们吵过架，红过脸。但今天，面对国外资本的狼子野心，我们必须团结，不团结，就会被他们一个个吃掉。今天他能降价50%打星途，明天就能降价60%打你们。等到整个市场都被他们垄断，我们连说话的资格都没有。我加入，不能让别人欺负到家门头。等等，为什么现在走？我抢过你的功劳，坑过公司的钱，差点毁了你的家庭，差点让整个新能源行业落入外资手里。这些事，不是一句对不起就能抹平的。这是我变卖所有资产凑的钱，一部分用来赔偿当年被我坑过的老员工和客户，剩下的全部捐给新能源公益基金会。我已经挨个给他们打过电话道歉了。
我会把这笔钱用在该用的地方，但你记住，我们之间的恩怨永远不会一笔勾销。我知道，我已经买了明天最早的机票去西北戈壁。以后我再也不会踏入新能源行业一步，再也不会出现在你和信徒面前。徐总，林总，等等我！我一时糊涂，跟着林总干了那么多伤天害理的事。这些年我天天做噩梦，一闭眼就是那些被我们坑过的人的脸。这些证据我一直藏着，现在我想通了，做错了事就该承担责任。当年的事，主要责任在我，所有的责任我们一起承担。徐州，对不起，以后星途就交给你了。等等，还有一件事我差点忘了。当年林总转移资产的时候，有一笔5000万的资金被转到了一个匿名账户上。我查了很久，直到前天才查到，这个账户的持有人是老周。解释，这笔钱我用来建立了一个覆盖全球的秘密情报网络。几年前我在国外找女儿的时候，我就发现国外资金在暗中布局国内新能源市场。于是我潜伏在暗处收集他们的证据。布莱克不是第一个，也不会是最后一个。他们现在正在非洲低价收购锂矿，在全球铺设销售渠道。用不了多久，他们就会卷土重来。这是全球新能源大会的全部资料。海外市场的开拓，交给你了。放心吧，国外市场哪里有坑，哪里有路，我比谁都清楚。等你参加完大会过来，我已经把前站打好了。国外资本的 CEO 也会去参加这次大会，他恨你入骨，肯定不会放过你。你一定要小心。那就让他来。Our next speaker, Mr. Xu Zhou. Three years ago, we had nothing. No technology, no funding, no market. 今天，3000个县城，2万个乡镇，我们的车开进了大山，开进了草原，开进了那些连导航都找不到的地方。Why? Because we believe new energy is not a privilege for the few, but a future for all. Some ask me, what is the secret of Starpath Clouds?
Not low prices, not subsidies, but technologically independent, leading the world by at least 3 years. You anyone doesn't believe we can have a competition right here. Mr. Xu, our country, for the first time, a foreign company is willing to invest in new energy. 第一次，但不会是最后一次。3年了，从华气会议室到今天真不容易。闺女，你的电池装在这车上了？第2代固态电池，1500公里，5分钟。说人话。从这里开回家，不用充电。许州哥哥，我们村子在大山里，没有电，晚上点蜡烛看书。听说您是做新能源的，能帮我们通电吗？想去就去吧，我陪你去。我们坐了这么多车，可还有人点着蜡烛。许叔叔，谢谢你，灯好亮。以后这里的灯一直都会这么亮。徐州，成了！星图公益基金会正式获批了。第一批新能源基础设施颁布项目一共10个村。是邀请我参加全球新能源扶贫计划的。我们要帮助更多发展中国家建设新能源基础设施。我们的征程才刚刚开始。